清乾隆时期，林爽文率军反清复明，百余名部众遭清军杀死，当地人不舍异乡人曝尸荒野，便将尸首葬于大木宫的县址，后来还埋葬有张权械斗、抗日义勇军等先人。现在则是土城的信仰中心的大木宫，有226年的历史。五年前与台北艺术大学合作，将古墓群分为六个区块，逐步挖掘出有300座募集资料的古墓。因为乾隆时代到这久的时候，就是有发生三个事件。第一个事件就是乾隆51年诶林爽文事件，被误杀。甲乾隆54年，乾隆皇帝了解了后，乾隆皇帝才允准伊埋葬。第二个事件就是嘉庆10年，有人讲番仔出草，嘛人讲番来，就是原住民甲汉民发生冲突，发生冲突。原住民自汉民的砖头全部甲烧掉，所以这个砖头叫做火烧城，就是咱即个目前的这个火烧里，这是第二个事件。第三个事件就是咸丰三年，漳州甲泉州烧台死的，嘛来带一只。土城大木工管委会表示，300座的古墓当中，以乾隆癸卯年的吕墓有232年的历史，最为古老。可效法拥有489年历史的国定古迹金门县的陈真墓、陈建墓，或者是仅有50年历史的新北市定古迹淡水鱼右任墓，向文化部还有新北市文化局来积极争取列为国定古迹、市定古迹。咱这个年代已经真久，所以吼，咱提出申请。古迹，因为专家学者甲文史工作者以及北艺大拢甲咱讲哦，咱这200多年已经达到国定古迹标准，目前文化局是甲咱认定咱这是暂定古迹。土城大木宫中原祭典3年前被登录为新北市无形文化资产，对地方来说深具历史意义。大木宫管委会表示，如果能顺利列为古迹，开挖相关的墓址来研究陪葬品、下葬的知识，相信对于在地族群的历史研究能够有帮助。数位天空新闻土城报道。